我现在心情很激动，但加上又有点高反，所以就整个人就有点懵的那种状态。我就是想来看看这边什么蓝天白云啊、牛羊成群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我就来了。请佩戴口罩，保持1米距离。在接待游客之前，我们都会要求这个对方组团社或者游客提供14天以内的有效的核酸检测报告。收到这些证件之后呢，我们才会允许他报团，然后并且参团到西藏来。